呦，下雨了。哎呀，雨中情调，老婆，老头蹭蹭老婆。哎呦哎，真是太阳从东边出来了，哎，太阳每天从东边，从西边出来了。这是饶老头给我做的早餐。哎呦我的，猴哥做的早餐呐，看看、这么大雨做的啥？做早餐，你说你不酸奶、水果、玉米、咖啡，还有 money， 搁屁股兜揣的勺子。哎呦我天哪！是吧？为啥就让你做的啊？哎呀，老伴儿身体不舒服，猴哥做点饭伺候伺候老伴儿。来吃饭。刚才也没录啊，你没摁那个开关，一点都没录上。我才摁呢，刚才就给你录，你一点也没给我录啊。录了，能不给你录吗？你瞅吓的。哎呦，我这老伴儿今儿咋不舒服？今天？哎呦，我就跟大伙儿说说，这个真岁数大了不行了，你说。今早上起来7点来钟，我就躺床上翻身，嗓子有点干热，我就咳嗽一下。哎呦，我这块就好像就扭了，就像岔气儿了那种，就不敢动了。我就昨天按摩呀，那个按摩师就告诉我说哪块疼你不能挺着，一定要起来把全身这个血脉啥活动开，活动开可能就好。我就赶紧起来，我让猴哥给我捏。揉了半天也没好用，然后我又出门，搁这个小区里走了一大圈回来，吃了2片那个红药片，反正这现在敢喘气儿了，就当时就好像这左脑袋这左边脖子这块都麻都木了似的，不敢扭了，这不怎么就这么一股劲儿没使对，好了，行了，咱们吃饭，吃东西吧，啊，吃吧，饿了。哎呀，多了那肯定有风吧，要不他不会做那么大的呀。那就得加小人了，整那玩意蛰很厉害的那马蜂。不是我这它长太大，我本来就是冬天我自己就整了，结果现在这样我就等不到。那要不就等冬天再整，冬天整就啥事不费，1-2个月天冷了。但是到9、10月份，我这玩意儿得长老大了。长老大也没事，那玩意儿不蛰人，碰它不蛰你。你要是说看见了，你觉得冬天就等冬天，但我觉得这两天了。白天我去看看啊。行，有时间就来一下。没时间，有时间没活。谢谢，先这样啊。好了。好嘞，哎，拜拜。那咱马蜂窝大林有个马蜂窝是老大的了。还是原来那窝蜂子好像，一直没走啊，10来年没离开。又整啥呀？啊？高尔中玉。粉丝来到这做客，到猴哥家来。这都猴哥捡的，就是往废品扔的钉子。猴哥讲，你看自个儿用住了。这买的一盒钉子都20-30块钱。现在，猴哥上2天买那个两盒螺丝钉，就是200加币，就合人民币就1000块钱。因为你做代客嘛，一定得给买新的了。因为有的客人呢干活，这东西你别看他扔了，所有的木工干活都把这打到价钱里，所以但是他干不了他就扔。所以猴哥就把它讲了，也能用，自己家用屋里，你看订点什么东西都可以用这东西。钉之外没有新旧。猴哥是一会儿不歇的，今天不干活消停消停。又吃完饭你不动也不行，待着血糖高你就得动。今儿早上血糖几个？今儿早上血糖8.5，昨儿喝2瓶啤酒呢，还喝2，半夜起来饿了吃一顿苞米都没事儿。心情好什么都没事儿。心情好啥病都没事儿，就怕心情不好。糖尿病不能老吃药，主要是依照1日3餐的营养最好的。我跟你说，
这挂什么东西用到了就找着了。哎，这院大舒服，干啥可得劲儿了。豆角也今天晚上能吃一顿了，好像今晚吃了。就是摘下来，这地又刨了，刨没了。这点生菜我寻思等它打点籽儿，它薅下来了，就得薅没了。不等它打籽。行了，不整了。钓鱼去了。就是到时候出去上超市，把菜啥都买回来，买一些吃的、喝的，连带的，在家里用。又搁哪吹的木头？就上超市吧。走。现在开门了吗9点了，开了。9点没开是吧？开了。开始了。已经穿衣服。